后一场比赛是争夺冠军的决赛。中国队现在这样出发球，中国队把球传到往前，好球，射到，好球，再碰，好球，一道亮光曾划过，留住青春片刻。离别寒早些花落，没去想为什么。我灿烂的飞过，我孤独的跌落，都有你，像一片爱让我停泊。我曾经彷徨疑惑。电影《中国女排》后来改名为《夺冠》，是由香港大牌导演陈可辛执导，著名影星巩俐、黄渤、吴刚、彭昱畅主演，并由郎平的女儿白浪以及中国女排国家队队员朱婷等本色出演。影片讲述了中国女排几代人的奋斗历程，以及他们顽强拼搏为国争光的感人故事。夺冠原定于春节档上映，但是还是没有竞争过冠状病毒的影响，目前上映时间未定。影片看名字就知道，有点像是命题作文式的主旋律电影，但本片比中国机场攀登者还是要好一些，无论是叙事还是境界都高出了一个档次。作为陈可辛电影，夺冠一如既往的催泪，甚至可以说泪点有点过多了。该片在试映时，据说有女生一直拿着纸巾，眼泪几乎就没有停过。夜空最亮的星火，所以我爱过，在角落天空海阔，不害怕这。影片在开始的部分还是很传统的叙事思路，突出了老女排吃苦耐劳、忍辱负重的时代精神，看得让人揪心，成功的做到了看完以后再也不想让自己的孩子去搞体育、去当冠军的效果。但陈可辛导演也把时代的大背景带了出来，点出了那个时代人们为何对女排有如此高的期望。那个年代的姑娘们单纯又拼尽全力，背负着全国上下的希望，把对胜利的渴望毫不掩饰地写在脸上。于是理所当然的，那个部分有赛场上的逆风翻盘、力克群强的故事，也有赛场下咬牙训练、加倍努力的故事。我配置我教材。哎，别这样啊！就因为我这个个子，我只能在福建队当替补，但是这个总比当陪打强。你知道吗？从国旗的最下边到地面的距离是3.32米，那是海曼的莫高。总有一天我会超过他的。郎平，你今天要是打得赢我，我这辈子都给你当陪练。我们不可能打一辈子球，你就没想过当中国女排的主教练吗？你们一定要注意江上由美的勾手飘球，我们要抓住他们的套路，利用他们的套路打他们，没有人能笑着拿世界冠军。随后电影来到了08年，那一年的故事大家都熟悉。
郎平带着美国女排，在中国人自己的百年奥运主场，打赢了自己曾经拼尽全力的中国女排。2008年8月15日，在北京奥运会女排比赛，中国对美国，戴着金丝框眼镜的郎平坐在美国教练席上，大气沉稳，目光不变。中国队的教练陈忠和站在场边，全神贯注，面带微笑。陈忠和望向郎平，目光充满深意。中国女排30多年的我16岁进的排球队，这墙上呢一个球印啊，就是以前那帮傻姑娘一个球一个球给凿出来。那时候我们打球那真的是什么都没有，但我们心里边有这个。夺冠在影片的第一幕，一位年轻运动员因为太辛苦，想放弃训练。他走到了门前，但是还是决定继续训练。他转身走到了网前，继续接教练的发球。此刻他接的每一个球伴随的是泪水和声嘶力竭的坚持。对我们来说，这就是体育电影的精髓，能让观众感受到运动员为了成功而付出的巨大代价。当电影里黄渤扮演的角色说起了以前我们的生活很艰难，大家需要女排精神，是因为大家希望我们会赢。现在生活发达了，好像大家都不再需要女排精神就可以找到信心了。黄渤继续说道，我不知道别人需不需要中国女排，但是我需要。郎平曾经这样说过，女排的精神不只是赢得冠军，而是有时候知道不会赢，也会竭尽全力。是你一路虽走得摇摇摆摆，但站起来抖抖身上的尘土，依然眼中坚定。人生不是一定会赢，而是努力去赢。最后插播一条不可靠消息，陈可辛导演明年准备拍一部电影《中国男足》，又名《乌龙球》，